中国最美的十二个县城，去过一半，此生无憾。一、秀甲天下，广西阳朔；二、大漠异域，甘肃敦煌；三、秀丽仙境，新疆喀纳斯；四、森林氧吧，贵州荔波；五、微风淡韵，江西婺源；六、情歌溜溜，四川康定；七、悠远浪漫，腾冲；八、边城水色，湖南凤凰古城；九、文献古方，云南建水；十、三宝圣地，四川稻城；十一、古晋遗风，山西平遥；十二、仙气傲然，山东蓬莱。你去过几个呢？